又回到这个沉默的起最点初的起点，刚刚这样来的呢。又要最初的起点是不是？啊，我是鬼打墙啊！对啊，这鬼打墙啊！没办法，就真的回到起点，就是大家又沉默了，好不好？啊，既然这样讲，我们就会回到最初的起点呗。对啊，怎么办？我们被诅咒了。完了，你真的很幽默哎。你才幽默啦你！哎呀，一直不停的，我们回到了起点，你就一直回啊。又回到了最初的起点，大家都怎么都不讲话。不是很顺，你要不要再重唱一下？我想看一下企鹅的改编能力。回到最初的起点，大家怎么都不说话呀？怎样？是即兴想歌词是不是？太累了吧！看出来的是不？就是这个配乐。太累了吧！原来你的答案小天这么不熟哦。谁？是那首歌啊，你的答案啊，啊，你的答案是什么？没有听过。就是那个啊。也许世界就这样，我也还在路上。然后怎么办？你这样唱我好像没听过哎。我就找一下副歌，你等我一下。里面的那道光，黑越过黑暗，打破一切恐惧，我能找到答案啊！有，你唱到重点就想起来了。哪一道？黎明的那道光是不是？嗯，对。黎明的那道光，澎湃的那首歌。黎明的那道光，黑越过黑暗，打破一切恐惧，我能。看你也熟吗？还是不熟？还有你身旁，放弃所有的负担，不再孤单。不再孤单。为了不甘碌碌，低着头，在白昼接受所有的嘲讽，向着头。哎，不对，向着风。阿爸，你刚刚向哪里？我刚向着头，向着头，谁的头？不知道，我也想知道是谁的头。不晓得，这个有点恐怖哎。对啊。这样你要唱是不是？你要唱是不是？来，有请小天他的这首歌，我又回到最初的起点。开始你的表演。大家都不说话，小天看天线在那天上，上总是海上变成企鹅，珍珠的味道。哎，是吗？忘记了。来看一下，还是说后面那段太短了？不行啊，这个你要怎样从副歌开始唱啊？直接进副歌啊？对啊，副歌是哪里啊？这好难哦，对不对？哪一个？副歌是到哪边啊？牵着我的大雨，牵错过的爱情，好想拥抱你，拥抱错过的勇气。到最后了，这世界点点滴滴都是你，好，就这样。这世界滴滴点点，全部都是你。那些年错过的大雨，那些年错过的爱情，好想告诉你。那天晚上满天星。操！干，你怎么又来了？去睡觉，操！毕竟是同下的你，再一次相遇，我会紧紧抱着你。可以把这个小屁儿带走吗？淡薄差。他可能也想参与这些愉快的歌。没有，他是小朋友，就该去睡觉就好了。好久不见，好久，有很久不见吗？没到，久啊，确实久。这个人今天久到忘记要开台啊！他还在慢慢洗他呢，他慢慢在那边洗他的就是贵妃浴这样子啊。你说晕到？对啊。那我觉得我今天就不用跟他这边拍谁了。我以为他今天准时来，我以为他今天准时来，我想说要跟他好好的道歉，没有跟他友善包容一下。
是要友善包容啊。啊，想说今天他也是骑贵妃玉，想说那我好像也不用跟他友善包容。哇，干嘛说出来呢？真是的。说啊，必须要说啊，毕竟又回到最初的起点啊。你这太久没有被你爸抢了，是不是？没有，这样我今天应该算是早期的那个准时时间，啊？什么意思？就差不多10点啊。没有很晚啦，哎呀。你的西元9点半是你的云大生理时钟10点，是不是？对，我不知道为什么都会慢人家半小时。哦，你真牛逼！真牛啊！没你说的这么好啦。好，我操！看来云大又升华了。怎样？哇，你每次都在升华你自己耶！必须到下一给个层次云了。大一个掌声鼓励鼓励啊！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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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还自我升华哎！真的很厉害吗？我们都不需要去，就是给他，小怎么有这东西？我们都有这东西不要特别去管教云大，就会自己升华，真的是让我感到非常如此的惊讶。你怎么会这个音效？等下，哇哦！小会觉得很神奇吧？是不是很神奇吧你？怎么会这个音？你怎么会这个音效？这什么超东西？干！酷的，超酷的。这个也是刚进来，所以大家在这边充满了非常如此的哇世界奇观呐、为什么你会有这些东西？为什么没有？为什么你有？听起来很潮爆哎。为什么你会有这个东西？好巧哦！你是准备去当 DJ 了是不是？对啊，好了，很吵啦。听腻了。好了，很吵是不是？小屁孩。刚刚谁放的小天是不是？小天刚都不是我，刚说小天好不好？我说小天有，惊讶吧？我小天会有。他们都有。就是都有呢，惊不惊喜？什么都有不意外啊。还有一句刚刚说的，你也有。你也有啦，给你掌声啊！哈，是这个东西是不是？哦，找到对啊了。换他在玩了。哇，这个你比云大还要聪明啊！刚刚云大都找不到啊。哇，你怎么找得到？我找不到哎、因为我比你聪明了。干，忽悠。那你必须得承认，我确实比你聪明。不想知道这种东西，承认一下对你来说比较有，无法释怀。你无法释怀嘛？嗯，那我就让你物理释怀。什么意思？什么物理释怀？嗯，物理释怀，你想尝试一下吗？不用，细节就不用了。我记得我们11月11号好不像见面了。那个先不用释怀，我觉得目前这样子就可以了。云大会怕哦，我感受到云大的畏惧，多了，都不知道云大会怕耶。应该说感受到云大的细胞都在颤抖。是时候教育一下女儿了。不用了，这样就好了。这样子就好了吗？我要求不多，这样就好了。不会觉得可惜吗？不可惜，我觉得这样挺好的。真的吗？没错，我觉得我们出去玩也挺好的啊。很好啊，这一定好。但什么物不物理的就不用了。啊，没错呢。谁在那边放那个？那要煮饭啊！煮饭吗？绝对不是我，绝对不是我谁？啊！谁不知道啊？不要说我关我屁事哦，不关我的事哦。聊天聊到一半，突然有在放煮饭的歌，对啊，你小当家啊！小天，关我屁事哦，你煮的食物会发光吗？不会啊，没有特效，哦没有钱，怎么没有那个可能钱啊。一定会吧？你没有你给我钱是不是？你给我钱，我去买一个金粉出来撒。你靠背哦只。要有那个酱汁，一定可以。你的发光比别人还要贵呢。对啊，呢，这样
怎样？看替身怎么了？放放弃。你也要才会发光是不是？啊？你也要才会发光是不是？不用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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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吗？真的不用了，不需要，不需要。我可以让你的菜可以发光啊，对不对？我不煮菜的、啊。看我哭哦。好不好？你的菜也会发光了，好不好？你在哭是吧？啊，这个是在干，这个是在干。替我觉得干，太棒了，好绝对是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您真棒。谢谢。最近话太多了。看来你最近是压力挺大的哦。真的，我发现，因为我之前有滑 IG，他说什么压力大的人就是干话是最多的。啊，那你们都很会讲靠，真令人担忧。他就说压力越大，然后越喜欢讲干话的星座排行这样子。所以你知道为什么云大这种无脑了吧？靠北哦，靠北，没关系啊，没关系啊，真心的，干真心的靠背，发自内心的。好啊，刚说我猪脚啊，现在又说我无脑啊，我没关系靠！啊，哇，这个一来就直接来个吐了，不尊重哇！妹妹，没有啦，开玩笑啦，开玩笑。好靠背哦。云大还是有他的压力的，只是他的偶包太重了，他没办法讲太多看话。我讲的是没有不一样的干，因为云大还在升华当中，好不好？要升多久？还在升，还在升很久华啊，我还没有到你们那个境界。我在想，等他到我们这个境界的时候，他可能就真的会放那个菜会发光的音乐了。你要不要升一下云大？升不了，你升华时间要不要降低一下？你说是快一点还是慢一点呢？快一点。快一点啊！你快一点，我才有帮你放音乐啊，就是这个音乐啊。不一样。云大升华，云大升华了。哦，我跟你讲啊，小乐，在你还没来通知我们，音效已经玩差不多快30分钟了，好不好？这个可以玩那么久？你不知道哦？你不知道，玩超久的，好不好？可能是太闲是不是？真的是蛮闲的啊，怎么了吗？这个可以玩30分钟，你们是怎么玩？因为他除了这些，就是他给的这些音效以外，我还自己还就是抓了一些我自己这边的音效，就这个啊，都是我自己抓的啊。啊，这是你自己的、我以为它是内建的。那件会有这首歌，我就问，可能有啊，可能有啊，哇，那你去找这么经典，这么经典的东西怎么可能没有？灵魂会师，拜托。灵魂会师，你们会是啊？你忘记了吗？这多久的影片了？哇，好怀念小乐那个、哦，你帮我猜哦。哇哦，好像把他拉到我们这个来酒问频道，可是还好像没办法，因为毕竟，可惜了。没事啊，哇，那个可以再玩一下啊。今天已经无法超越了，你知道吗？你说我那个星星吗？对啊，云大，你怀念他的星星吗？他没有玩，他不在。但云大看过吧？看过什么星星？不是天上，是地上的哦。地上的星星，不是天上的星星不说话啊。有画过这种主题？天上的星星不说话，地上的星星呱呱叫。天上的星星是呱呱叫吗？因为我也不知道星星要怎么叫。哇，我这样叫是不是？吱吱叫、叽叫啊！厨子，哦，他们星星要怎么叫？星星叫那个啊。哎，小乐是吧？我怎么知道怎么叫？我没看过星星。你还在那边，好像知道一样。就跟你说来就要排一次去那个木栅了吼，大家要提振一下自己的知识了吧？这种知识是可以不用提升的吧？那怎样学习动物怎么叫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应该是不太需要了啊。还是你吃了动物果实？我不是妮卡，不好意思，我也不是什么鲤鱼啊、鲤鱼神农啊，不知道。鱼王吗？变暴龙吗？那你是红色还是蓝色的？刚本来你怎么知道我刚刚接那个？你是红色的暴雨龙呢，还是蓝色的暴雨龙？你说你是无法进化的鲤鱼王？
永远都无法进化的黑。那你就只能那你是就只一直可以被砍开就对了吃了。。完了，刚刚被逼疯是云大，现在被逼疯是小天。